亲爱的朋友，欢迎来到我的空间。本节微课的内容是如何使用 SuperMemo 随时随地的复习。碎片化的时代，我们如何学习与复习，如何有效地利用时间，用于提升自己，是摆在我们面前的一道坎，是我们都需要扪心自问的事。方法、道路的抉择，往往会有天壤之别的效果。我仅以我对电子化学习的探索，为你展示完全不同的学习方式。接下来，我将就电子化学习中的一个板块 SuperMemo 讲解我们如何使用它进行无时无刻的复习。